Hello， 大家早上好，现在是3点50，给你们看一下，它这厕所就一个水龙头，这上面这个黑色的全是虫子，给你们看一看，这种黑色的虫子真的是毫不夸张的说，没有50，也有49个，黑色的全是虫子。昨天我就发现我身上有点痒，一看全是虫子。现在我要出发去港口了，现在坐船去厄瓜多尔了。我的包，一个包，2个包。它现在是没有电的情况下，所以我们要用手机打着灯走。黑暗中唯一光亮的地方，应该就是我们船的地方了。现在走的这个是独木桥，桥下是河。现在来到了我们的船，好多人都已经到了。给你们看一下地图，遗迹都是在这里，然后马站在这里，从这里到这里花了40分钟，然后我们再把地图缩小，我们从这里到这里花了7个小时，我们现在要从这里到这里。这就是厄瓜多尔的一个边境，今天估计10几个小时左右的吧。这边就是厄瓜多尔了。现在天还没亮，船长必须凭他的经验在这个水里面航行，还是挺危险的。现在是早上7点钟了，他们发了一个早餐，有这个饭包。外面天也开始亮了，这个时候天气还有点冷，穿短袖。有一个人上船了，他们怎么上船的？他们边上的人把这个船移到了这儿，然后再上的船。啦，还可以这么操作的。我们从早上的4点钟开船，现在已经是12点半了，才开了80多英里。然后你可以看到，它这个沿河好多地方都住了这个人啊，这边都是没有网络，特别纯天然的一个地方。小孩们就在这个河里面洗澡，这里还有人在生烟、煮饭，应该是烧柴火煮饭，就生活在这个亚马逊雨林里面。他们这儿是通电的耶，你看，这个已经到了很深处的亚马逊雨林了。这是他们的一个通电的电线杆，证明居住在这儿的人应该是我昨天晚上住的那个差不多，就每天供电几个小时。这是一个港口吗？港口上坐了个小女孩。现在是中午12点，他们把船停在了半路上，跟我们说这里有一个餐厅，如果你们饿了可以去餐厅吃饭。我肯定饿呀，饿死我了都。餐厅是在一个这样的小木屋上，也没有别的选择呀。这就是他们的餐厅了。这个人吃的是鱼，还有鸡肉可以选择。这个是鱼，我吃鸡肉好了。muchas gracias. Sopa. Más sopa. Sí. Muchas gracias. Papa, plátano. Papa. 这土豆就行了。它这个手啊，这个苍蝇啊，这个手啊，我现在饿了还是得吃。Yes. Los cubiertos están en la mesa. Sí, gracias. 我感觉这里的鸡肯定是走地鸡，鱼应该就是从这河里面钓的。怎么看得出来我是真饿了？给你们看一下，1粒米饭都没剩，看得出来我是真饿了吧？因为我是一个不爱吃米饭的人，能把米饭吃这么干净。早上4点钟到现在，好饿啊！虽然吃了那个饭团，那饭团1粒米也没剩，但我不知道为什么就是好饿。继续回到船上了，还不知道几点钟能到呢。
我们又到了一个地方，这个船长还沿着送快递，从这儿把一份快递送出去。可以看到他们洗这个盆啊，都是在这河里的水。啊，这在洗木薯。好黑呀！但是我现在坐船上的第2天了，太阳已经落山了都。现在已经是下午的6点了，我们在这个船上已经待了有14个小时了。船离我们现在今天要到的这个目的地卡沃潘多哈还有18英里，18个小时，我们总共航行了129英里。哇，不知道今天几点钟能到达呢？现在是6点45，在离这个卡布潘多哈10公里的地方。我们的船出现了问题，船长正在修船，已经在这儿修了5分钟了，不知道能修好吗？可以看得到，我们现在是在这个位置，离目的地就只有这么一点点距离了。我们今天是从这儿出发的，我们还在这儿，他们还在想办法修船，船还是没有修好。外面一轮明月挂在枝头，还有最后的10英里，他们彻底熄火了，都能听到蛐蛐的声音。天哪，他们已经跳到外面水里去了，他们是准备跳下去修船吗？这个船，他们这个船长好像修船修了30分钟了，这个船也不能很快的，只能慢悠悠的在这儿滑行。我在想，最后这10英里我们得多久才能到达彭德海？为什么我感觉我的脸好胖，好油？我前面这儿遇到一对法国人，他们从 Iquitos 坐了2天的慢船，到了我们昨天到的那个地方。然后他们的慢船是怎么样呢？就是为什么我的脸变形了？放远一点。然后他们是有一个吊船，是在吊船上面2天。还包餐呢，2天只要60 soles， 然后再从就是我们今天1天走了这个路啊，如果坐慢船的话，要坐5天才可以到，然后5天还含餐，然后你还可以睡在自己的吊船上。我没有赶上慢船，我只赶上了这个快船。这个船是在滑行吗？哦，滑得超慢的。前面这2个人就是法国弟。我到后面走了一圈才发现，他们本身这个船有2个发动机，现在是坏了一个，只有一个在前行，所以滑得特别慢。40分钟过去了，才走了1.2英里，我们还有8英里才到。8点14了，我们的船过去了1个小时，现在离潘多华还有6.8英里，船又彻底的停了。他们又要去修船去了，后面在修发动机了，真有意思啊！让我们来猜一下今天几点钟能到达彭都哈。这个雨林里边好多蚊子啊，天黑之后蚊子全飞进来了。这个船停了之后，现在这个发动机坏了，这是30的这个发动机吗？这是个大油桶，估计，毕竟要开这么远。现在只有这一个发动机能很缓慢的工作。我发现旁边河里有一条木头都比我们游得快，我不知道那个木头下面是什么带动的。哦，它又停了。这大哥，哇，他就在推呀，自己踩下去推呀，推得动吗？感觉好危险。现在我们的船继续慢慢的滑行。看着2个船长在这推船，他们又开错方向了，开错了500米。现在是11点了，我们终于都到了彭都哈。我们的船是在6点10几分的时候坏的，
然后在那个时候，船长说还有20分钟就可以到了。我们将近在7点钟之前要到。从船坏了之后，我们就全程一路慢慢的滑行。我们滑行了4个半小时才到了这儿，10英里，4个半小时，我们终于到了，好快乐！现在告别后面这艘船，要去找一个住宿的地方。去哪儿找？半夜11点了都。这对法国人已经找到了。这个价格有点牛了，给你们看一下。这个枕头，这个煤，这个垫子，这个发霉，什么都没有，40块钱一晚。tengo sábanas。啊，他说你不要着急，我给你找一个东西来盖。我感觉我全身起鸡皮疙瘩。现在我们已经坐了15个小时的船了，但是现在这个旅馆它没有水，没办法洗澡，全身一身臭汗，就想找个有水的地方。我只是问了他一句，我说你这个里面怎么没有水啊？他说如果你不喜欢，你可以去别的旅馆。他说这个镇上还有一家，所以我现在就出来找另外一家旅馆了。到处黑麻麻的，不知道是不是这家。好啦 ，Hosta。找了一圈也没有找到开门的酒店，就在这儿住吧。等他来帮我把这个给铺上这个床单了。但是我的问题是厕所没有水呀，我想洗澡。他给我搬了一桶水过来，他说你要洗澡呀、冲厕所、洗脸都可以用这一桶水。就这么解决了吧。